早上九点生日会正式举行，蛋糕包装仲未拆开，两只小可爱就迫不及待咁走过去。奶爸奶妈见到之后，快啲走去揭开包装，一块以冰块、竹笋为主嘅冰心蛋糕呈现喺眼前。蛋糕上仲搭配咗各种水果同蔬菜，全部都系如可如爱呢对双胞胎兄妹中意食嘅食物。佢哋两个食咗少少就开始四围捣乱，恩皮又贪玩，非常可爱。平时呢，我们给他的食物是比较丰富的，都是进行科学搭配的。还有他的院子里也给他做了很多丰容工作，样式都是多样化的，他也是探索性比较强。既然是过生日会，咁啊当然要有仪式感啦。仲有呢个好有趣嘅找酒活动安排好咗啦。奶妈就将玩具波、水果、靓相同埋书摆喺四个大礼盒里面，等一班熊猫 B B 去找酒。无论佢哋拣咗边一个，一班嘅奶爸奶妈都一样咁开心。无他嘅，大家嘅愿望都系希望呢两个小朋友可以过美好红生啊嘛。于可于爱目前生长状况良好，哥哥于可现在体重是29公斤，妹妹于爱体重28.5公斤。他们两位大明星过生日，粉丝自然不可以错过啦。早上8:30，熊猫园的观看席位就已经企满了大小朋友了。于儿给我介绍的，他说于可于爱相当可爱，我都今天5点过都从家里面搭的车过来，很激动，很可爱。挺好的，来到重庆动物园呢，正好碰到那个熊猫1周岁是吧？生日，感觉挺开心的。庆祝一下生日，让喜欢熊猫这些朋友呢，来到现场来看一下，来更多的了解于可于爱，大家一起关爱他们。